凹子底森林公园的落羽松现在正展露仙气之美，市府养工处大力宣传，还称这里是限定的梦幻美景，建议民众别大老远的到郊区，甚至是外县市。位在蛋黄区的凹子底森林公园就有美丽的落羽松可以欣赏，不过是季节限定，脚步可要快。 观众朋友喜欢看落羽松的美景吗？现在不用到台南、嘉义等外县市，来到高雄市蛋黄区的公园里就能看得到。落羽松是台湾近年来树木的宠儿，各地落羽松秘境不是成为网红打卡热点，就是游客络绎不绝。不过想看限定的梦幻美景，不用舟车劳顿，就在市中心的凹子底公园就能看得到。夏天的翠绿色，一直到 冬天接近荷红色或是金黄色，像我们现在身后所看的，它是已经接近于金黄色的一个部分。或它在整个落羽松里面，它为什么叫落羽松？它最主要是它的叶片非常的细，挂也非常的绵密，挂它是雌雄同株，挂在整个的 意境上的产生，非常的一个很有冬天的一个氛围所在。南部落羽松通常会比较缓慢转红，时序都落在2月前后。位在鼓山区的凹子底公园，占地10公顷，被誉为都市之肺，刚好是落羽松最美的季节。临湖种植的落羽松呈现金橙、褐黄、棕红颜色渐层交叠的绝美幻景，搭配生态湖的倒影美景，吸引许多人来体会大自然的小确幸。 落羽松，我是觉得好美哦。其实我们不用到外头，我们在这市区呢，就可以看到这美丽的落羽松，非常的诗意，很幸福。这里是幸福的那个市民。在整个都市中心有一个落羽松的一个秘境，挂就除了凹子底以外，其他县市应该是目前是没有。挂落羽松，它在整个的环境啊、氛围啦，或是 整个的景观上都是非常的漂亮，尤其公园生态湖周围还有许多可爱的鸭子，枝头上的小鸟都是民众喜欢拍摄捕捉的明星。公务局养工处欢迎市民搭乘捷运或轻轨，把握时间来欣赏。凹子底森林公园，它里面它所搭它交通非常的便利，因为是捷运站，轻轨的部分也最近也会去做一个开通。另外在红线的部分，它也接通，它是唯一在整个双轨交界的地方。想要一睹落羽松限定版的美景吗？ 平静湖面倒映着一颗一颗的落羽松，就在凹子底公园紧邻神农路旁，这时正是欣赏的好时节。新高雄新闻暖云轩、王思武采访报道。